李天佑，三十八军第一任军长，开国上将。1937年对日平型关战斗时，李天佑是八路军115师师长林彪的主力团团长。在老爷庙高地，李天佑亲临前线，身先士卒，直接与日本板垣师团展开白刃战，立下大功。1938年，国民党二战区司令卫立煌在石楼白耳岭被日军包围。李天佑当时只有一个连的兵力，他冒险冲入数倍于己的日军阵地，激战三个多小时，终于把卫立煌解救出来。后来，李天佑率部参加了辽沈战役、平津战役，指挥38军、39军两支王牌部队。在担任13兵团副司令员时，他率部渡过长江，参加解放湖北的战役，后任人民解放军副总参谋长。